欢迎打开罗比频道，今天的主角是 Breathe， 我要为你呼吸。由 Andy Serkis 执导，可能很多人一听这个名字就知道他是谁。 Andy Serkis 就是魔戒电影里面的咕噜，还有决战星球系列里面的凯撒的扮演者，算是他演而优则导的第一部电影。主演的是上一代的蜘蛛人 Andrew Garfield 和 Netflix 影集王冠里面的伊丽莎白女王 Claire Foy。这是一部真人真事的传记电影，一个真实的生命故事。在刚开始，我们看到一个志得意满的英国年轻人和他的妻子之间的爱情故事，然后故事情节急转直下，这段感情马上面临一个巨大的考验。我们的主角不幸地染上了小儿麻痹的病毒，几乎全身都瘫痪了，颈部以下都无法动弹，就连最基本的呼吸都要靠着机器来维持。 Andrew Garfield 接下来的戏份可以说都是躺着赚的，但是对观众来说就没有那么好受了。看到这里，大概电影的10分钟到15分钟的地方，我以为我会看到一个相当真实、痛苦又令人难受的故事，非常悲惨的一个青年才俊，从他的人生最意气风发的时候，突然间就跌落到一个不得翻身的地狱，甚至几乎是会让人失去求生意志的。幸好我要为你呼吸这部电影没有一直停留在这个低谷中，整个剧情发展还是一部励志正向，看着主角为着人生而奋斗，充满教育性的一部电影。当然，我们也看见瘫痪在床上的一个人跟我们的一般人一样，都有共同的情感需要。因为女主角伟大的爱和付出，这个角色她还是可以活得相当的精彩。同时也因为这个主角她充满冒险性、无与伦比的一个性格，她可以成功的克服很多事情。这个剧本最特别的就是用一个离不开呼吸器，几乎可以说是被捆绑在床上的一个人，来展现自由这件事情。一个人活着所应该要有的自由是什么，以及无论在多么不如意的状态里面，都应该要拥有快乐的自由。这个故事用这个失去行动能力的主角，让我们看见每一次呼吸都有它的意义。 Andrew Garfield 当然饰演这个角色是相当的困难的，虽然我前面开玩笑说他是躺着转，他大半的时间只能用脸部的表情去呈现这个角色，我会说是做得不错的。电影的中后半段也是靠着他把这个角色诠释的迷人又讨喜，才把整个戏的节奏拉起来的。饰演女主角的 Claire Foy， 我很喜欢她在影集王冠里面的演出，她把伊丽莎白女王那个角色所应该要拥有的身为一个女性，但是又不能向任何人低头的那个特质诠释得很好。同样，她也把这个倔强的个性带到这个女主角的身上。在电影的前半段，我们很多时候都是要靠着这个女主角的倔强，拉着我们把这个剧情继续看下去，一起去面对他们所有要面对的难关。在电影后半段的结局中，有一个算是挺潮流的议题。我不能说我很喜欢这个结局，但是我必须承认，她其实还把这个故事说得不错。无论你认不认同这项议题，都看起来还是能够让人接受的。有一段戏是生病后的主角问了旁边的病友一句话：你怎么能够这样子生活下去？那个人好心的回他一句：你终究会习惯。对我来说，这句话是这部电影的关键所在。不过是要反过来想的，人生最大的悲剧不是突如其来的厄运，而是你在这个厄运带来的限制当中渐渐习惯了，习惯了就这样没有意义的活着。剧本跳过了许多辛苦的细节，还有等待的时间，看起来是既美好又温馨的。如果你觉得电影是一个高于现实生活的幻想的话，我想你会跟我一样蛮喜欢这部电影。不然你可能会觉得这部电影太不真实了，尽管它是真人真事的一部传记电影。像是我一开始在看的时候，其实不知道这是一个真人真事的故事改编的，直到我在片尾发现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反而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。不然我都还蛮享受这部电影带给人的安慰以及欢乐。我要为你呼吸这部电影，我给的评价是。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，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的内容，请记得帮我按赞以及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们，并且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的消息的话，别忘了在订阅之后赞一下那个小铃铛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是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。这是罗比频道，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喜欢的电影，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